土木工程专业，地质学历其实第一专业，关键98521本科专科来这里统称摇一。3D地结构力学、离散数学都是凯威小菜，但筑基大 boss 还得是上工地。这里挑灯放线，梦回工地联营，荒芜郊区闷热板房，黄金坎里有过地狱，盖高楼建山道开沟渠，你说这些都是我的活，一定是无意间打开了什么末世生存副本。从214为第二考研上岸，东南大学2级土木工程报录比229比36，北京工业大学1205比82，还有岩土工程、结构工程、亚化检查。作为稀缺人才，毕业即坐办公室，工程设计和造价就是手拿把掐，一不小心职位晋级赛通关，工资直冲5位数。你醒了，你刚刚好像做美梦了，一直在说双休、年薪100万、办公室吹空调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现在在工地，你一定是全年无休，累得出现幻觉了。看起来打回监工了，时空单位才是最终归宿。每天两眼一睁，就是土木生精，闲着的心终于死了。夕阳西下，待业土木人在遥遥无期。宝子，要记得咱还可以干销售。